4种儿科咳嗽搞清楚才能拔根儿。这个儿童咳嗽在我们这个中医里边是怎么分的呢？家长们，你们知道吗？儿童的咳嗽呢，分有好几个症型。今天呢，咱们大家讲一讲这第一，就是风寒咳嗽。这种咳嗽呢，鼻塞，流清水样鼻涕，打喷嚏，嗓子呢不红，咳嗽呢往往是白痰，有的时候也可能是没有痰，舌苔呢是淡白的、薄白的，有点水滑。这种呢往往是风寒咳嗽。第二个呢就是风热咳嗽，可能有发热，温度呢稍微有点高，舌质呢比较红一点，嗓子红，听这个呼吸音呢也比较重，手心脚心呢比较烫，病程呢比较短。这种呢往往是风热咳嗽的表现。还有一种呢，这咳嗽时间这个稍微久一点啊，咳嗽呢比较重，声音呢比较浑浊，听这个肺音呢有空空的这种感觉。这种咳嗽呢有点沉闷，痰呢出不来，舌头呢很红，舌苔有点厚，咳痰呢也比较黄，而且这个有点鼻塞呀、流黄鼻涕啊，这种情况呢往往是肺热咳嗽的特点。或者是痰特别黄黏的时候呢，考虑肺热咳嗽的情况也是一种比较常见的。还有一种呢是咳嗽的中后期啊，咳嗽时间很久了，中后期咳嗽呢，这个声音偶尔有几声，痰呢也不是很多，舌苔淡薄，咳的声音呢也比较轻微，往往这种呢是有点气虚或者是肺脾气虚的一种表现啊，门诊上也是常见的。所以说，对于孩子咳嗽呢，我们中医还是有很多症型。家长呢，如果不清楚的话啊，搞不懂的问题可以给我留言，把孩子咳嗽的问题呢发给我，我来帮你辩证分析。